精美的山林虫坊2024年甲虫桌历现货预购价，现正热卖中，请大家多多用行动支持我们哦。时光匆匆，距离上次替苏门雅奇巨扁幼虫换木屑又过了2个月了，今天又该替这些幼虫换木屑咯，顺便看看它们的体重是否有持续增加。苏门雅奇巨扁属于大型锹形虫，幼虫体重最重可达70克以上，非常夸张哦。因此，无论用菌瓶或是用木屑饲养，容器大小是很重要的。我这次供幼虫是用2.3公升左右的容器饲养。到山林后，为了应付巨扁幼虫惊人的食量，我是设定大约每2个月左右换一次木屑。其他饲养条件是温控23度，木屑是使用自制发酵木屑。压木屑无疑是一件苦差事。基本上，除了养鬼鼹属、燕锹属幼虫的木屑不需要压太紧外，其他可用木屑饲养的品种木屑都要尽可能压紧。这么大罐的木屑压起来的确很辛苦，但是就算用菌瓶养苏门雅奇巨扁这类超大型幼虫，那也是要用大容量虫压菌，才会更容易养出超大个体。这样思考的话，压木屑总比虫压菌轻松一点。而且目前我也还不知道用木屑饲养的话，幼虫期会变多长，未来花蛹的转换率以及身材比例会如何都还未知，因此只能按照事前的规划按部就班的操作，直到养出来才会有答案了。第一只幼虫在10月2日换木屑时是42克。看起来变肥不少哦，量看看体重，59克，还不错，可惜还没有破60克。第二只幼虫在9月23日换木屑时是47克。没想到体重只有54克，稍微失望了。第三只幼虫在9月23日换木屑是45克。哦，体重正好达到61克，终于有过60克的个体了，不错。第四只幼虫是在9月23日换木屑时的体重王，当时体重已经58克了。这是啥？直接变木乃伊了？看状况是当时换木屑没多久就直接死了，几乎没有进食的痕迹。实在很可惜，这种状况我推论是换木屑的过程它受伤了。如果对新木屑不适应，以它的体重应该可以勉强造蛹似的。这只幼虫在10月2日换木屑时49克。碎啦，体重63克咯。奇怪，它怎么会排出透明液体？感觉不太对劲呢，该不会自己咬伤自己了吧？检查看不太到伤口，只能祈祷它没受伤了。这只幼虫在9月23日换木屑时也是47克。
哇，它体重达到65克了，赞啦！这只幼虫在9月23日换墓穴时43克。现在体重为56克。最后这只幼虫体重是在10月2日换墓穴时48克。现在体重为58克了。这次的幼虫体重大多来到55克以上了，希望未来还能再往上涨一点。其实后面还有一只幼虫的体重达到65克，只是因为记忆体满了，导致影片档案毁损，所以没有记录到，有点可惜。不过没关系，下回换墓穴时再亮相吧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喜欢我们的观众，请别忘了按赞、订阅并分享我们的频道，也别忘了开启小铃铛，这样你才能及时收到我们的更新通知哦。如果你想和更多虫友讨论饲养甲虫的资讯，欢迎加入我们的 LINE 社群“森林虫坊饲育讨论区”。此外，也欢迎加入我们的 LINE 官方账号，选购你喜欢的商品。我是森林虫坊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